关于娱乐知识，懒娱圈知道，欢迎来到新娱乐，喜欢记得点赞订阅哦。近日，42岁的杨思琪接受港媒专访曝光，除了分享自己的近况，还罕见大谈那位行踪极为神秘的老公。她坦言，一对子女现在主要是自己一个人在照顾，老公完全不需要帮忙带小孩。此外，当被问及老公是否有做令她感动的事情时，她则立马转移话题。而说到杨思琪，可能还有观众不认识，她顶着获奖最多的港姐光环，却不顾公司的雪藏威胁，和龙套演员李永豪相恋9年，结果因为出轨未婚生子，无法摘掉拜金女的标签，二胎孩子的父亲更是没人见过，每次秀恩爱都被炒有妄想症。不得不说，恋爱脑还真是害人不浅啊。2001年港姐比赛初期，杨思琪并不被人看好，她只有大专学历，没留过洋，住在深水埗大坑新溪村，是香港有名的穷人区。叔父还曾因好吃懒做欠下不少债务，但随着比赛进程，杨思琪凭着甜美亲切的笑容在其他选手中脱颖而出。决赛中，她一人独得6奖，并获得最终冠军，创造了获奖最多港姐的记录。那一年，杨思琪23岁，媒体给她起了个外号“乌村港姐”，表面是夸杨思琪为草根阶级争光了，实则在朝她出身寒微，飞上枝头变凤凰。不过杨思琪心态很好，并没有因此自卑，任何时候看到她都是笑盈盈的。那时 TVB 想打造一部剧版的《霹雳娇娃》，定名为《无名天使3D》。三人中，佘诗曼刚拍完《10月初5的月光》《倚天屠龙记》，事业正处于上升期；郭仙妮则在《寻秦记》《帝女花》崭露头角。论资历，杨思琪是最低的，但杨思琪在剧中的人设和戏份都给得很足。三人出席活动时，赞助商提供的珠宝也是杨思琪的最贵，因为这些事媒体没少做文章，能看出当时 TVB 有心栽培杨思琪。杨思琪领悟力也不错，可爱活泼的角色信手拈来。杨思琪本可以在事业上有一番作为，可糟糕的感情生活却把她拖到谷底。2003年，也就是杨思琪出道的第二年，在拍摄《血溅轩辕》时，她不慎坠马受伤，同剧组的演员李永豪立刻背起杨思琪去医院。住院期间，李永豪关怀备至，杨思琪大为感动，二人迅速坠入爱河。李永豪是 TVB 的绿叶演员李嘉鼎的儿子，子承父业，李永豪从小拍戏。然而童星的光环褪去，成年后的李永豪渐渐沦为各种影视剧的龙套。当时的杨思琪不管是收入、名气各个方面都比对方优秀太多，但他完全不嫌弃，一头栽了进去。没多久，杨思琪主动搬进李永豪家里，和李永豪他哥哥、父母住在一起，提前开始了伺候公婆的生活。他们所住的新房，房贷也是由杨思琪来还。杨思琪参加各种站台活动，就算被占便宜了，依旧笑脸迎人，只为了能多赚点钱。忍无可忍的 TVB 高层召见杨思琪，劝他能以事业为重，和李永豪分手，杨思琪拒绝。后来又商量能否假装分手转入地下，保持单身形象，但恋爱脑的杨思琪仍然不愿意， TVB 只能减少他的影视工作，给杨思琪安排内地的综艺暂作流放。杨思琪33岁时已经和李永豪交往了9年，杨思琪突然单方面宣布分手。有媒体爆料，分手原因是杨思琪怀孕，但孩子爸爸不是李永豪，一时间舆论炸开了锅，李家人与杨思琪展开对攻战。李嘉鼎怒斥杨思琪不懂感恩，当初受伤是李永豪背他去医院，有恩于他。李永豪则十分震惊，在记者面前哭红了眼，表示已经在为婚礼筹划，不相信杨思琪已经怀孕。但杨思琪的离开并非临时起意，首先杨思琪是出了名的谦昧，十分节俭，10万元的日本车代步，开机宴拜神用的猪肉也要拿回家。除了穿赞助商提供的奢侈品，杨思琪平时从不买超过2000的衣服，钱全部用来供房、供车和储蓄。李永豪呢，每个月只有1万元薪水，但沉迷赛车，为了爱好十分舍得花钱。有时杨思琪还要帮李永豪还信用卡账单。其次，杨思琪和李永豪的家人一直有着矛盾。李永豪的哥哥李永汉细数杨思琪的不懂事行为，比如半夜肚子饿了就让李永豪给他做饭，拍完戏回家让李永豪为他捏脚等等。
在家作风十分跋扈，但这个李永汉呢，本身也是个奇葩。他曾自称通了天眼，能看到前世来生。在上一世，自己和 Twins 的阿娇是一对夫妻，希望今生能再续前缘。李永汉以阿娇前世老公自居，手捧玫瑰站在阿娇家楼下十几个小时，将自己作为生日礼物送给阿娇。后来又写剧本送到英皇，表示已经拉到赞助，希望阿娇能演女主角，自己则演男主角，给阿娇烦坏了。有记者去问他两人是否能再续前世缘，阿娇直接回答绝缘了。好在李永豪本人对杨思琪不错的，不然两人也不会坚持九年。但在面对婚姻生子的问题上，李永豪的态度又令杨思琪感到不满。杨思琪告诉媒体，每次提结婚，李永豪都说婚姻只是一个形式罢了，什么时候签字都行。但杨思琪认为结婚要考虑的事情很多，提前规划为好。而且他已经33岁，非常渴望生孩子，当初学习教育专业也是因为喜欢小孩，可李永豪却兴致不高。其实如果因为种种矛盾杨思琪选择分手，应该没人指责他，但偏偏杨思琪选择了最蠢的方式，撒谎来了结感情。杨思琪对外称自己早就和李永豪分开数月，但马上被拆穿。他5月份还在给李永豪庆生，6月底却突然单方面分手。媒体很快扒到了杨思琪的新欢，前跳水运动员吴帅。据说吴帅和杨思琪几年前就认识，一直是朋友。跳水队退役后，吴帅在内地经商，身家不菲。杨思琪的母亲素来看不上李永豪，所以撮合女儿与吴帅交往。杨思琪在和李永豪提出分手时，曾告诉对方自己已经怀孕，随后又改口否认，称当时是怕李永豪纠缠，所以编了个理由让他死心。结果没几个月，杨思琪的肚子越来越大，很显然是先出轨后怀孕。回想她当初哭着说没怀孕的样子，观众大呼上当，骂她撒谎精、拜金女。为了躲避舆论，杨思琪只能远赴美国待产。然而梦想的婚姻生活还未展开，吴帅又被扒出一堆黑料。他根本不是什么有钱人，因为喜欢赌博，在跳水队常向队友借钱，后来开办培训班，借学生家长的钱屡次不还，有一回被告上了法庭。更无语的是，吴帅在内地已经有未婚妻了，他告诉杨思琪给自己一点时间去解决，自己会娶她的。但杨思琪已经看透了吴帅的本性，坚决与其分手。女儿也随自己姓杨，他准备一个人将女儿抚养长大。杨思琪恳求当时的 TVB 高层乐意玲，以后一定会听话，希望能给她更多拍戏的机会。从美国返港那天，乐意玲亲自到机场接她，东家也算给足了面子。只是现实很残酷，在杨思琪纠结感情问题时，其他同龄女演员已经慢慢上位。曾经杨思琪和钟嘉欣共演人生马戏团，海报上杨思琪能站在前排显眼的位置，而等杨思琪生完孩子，钟嘉欣已经担当大女主，杨思琪只能演她的长辈。逐渐边缘化的杨思琪还要赚钱养女儿。在 TVB 的合约到期后，她决心来内地发展。为了省钱，杨思琪只招了一个助理，没找专业经纪人，工作自己全权决定。因为报酬丰厚，内地的站台商演基本主办方让他干什么，杨思琪就干什么。某啤酒推广活动上，他挂着招牌的甜笑，举着酒瓶大声吆喝，被港媒嘲笑沦落到夜场卖酒。去年杨思琪突然又诞下了一名男婴，孩子依然随他姓杨。杨思琪从结婚怀孕到生子，老公的姓氏和身份一直是谜。对此他只说是圈外经商人士，经济条件优渥，不太习惯娱乐圈的模式，所以他尊重对方的意见，以老公舒服为主。但很多人怀疑杨思琪的丈夫真的存在吗？每次晒全家福都只有两个孩子，杨思琪解释说因为丈夫害羞低调，孩子之所以随自己姓是因为丈夫心疼她。但狗仔从没拍到有男人陪杨思琪产检，女儿放学也是由杨思琪的父母接送。而且杨思琪生产完没多久就火线复出捞金，今年4月杨思琪遭遇车祸，有记者在医院蹲守，也没能蹲到杨思琪传说中的老公。很多人觉得杨思琪的丈夫只是她幻想出来的，根本不存在。其实即便没有丈夫，杨思琪这些年也过得不错，因为放低身段拼命工作，杨思琪攒下不少钱，名下已有3处过千万房产。女儿看起来很开朗健康，而且杨思琪驻颜有术，身材火辣，根本看不出已经44岁。
神态笑容依旧少女感十足，只是很可惜杨思琪红的时间太短了，没能达到预期的高度。杨思琪当年出轨没法洗白，但和一个龙套演员恋爱同居九年，很难说她是个拜金的人。即便去给酒店开业商演，也没有出卖自己去饭局。就像她说的，如果想找富商，何不趁刚夺得港姐年轻貌美时候找呢？但她又实在太蠢，处理感情一塌糊涂。我是个传统的女人，杨思琪不止一次这样说。眼看着年龄越来越大，生育的焦虑越来越重，病急乱投医的杨思琪只想尽快找个男人稳定下来，却犯下了永远无法挽回的错误。人生无法重来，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行为埋单，但看到杨思琪努力抚养孩子的坚强样子，实在不忍心苛责，还是希望她能够一直甜甜地笑下去吧。